年二晚举行悼念晚宴，延开四十席。饮姐生前嘅好拍档白雪仙一早就到场打点，仙姐以银色旗袍配黑色毛毛外套，非常雍容华贵，精神仲好好添。而任伯嘅徒弟陈宝珠同埋梅雪诗等等就好有心咁扶住仙姐入场。
Hello. Hello. Hello.